18岁以下的青少年要不要用呼吸机啊？首先啊，我不是医生，我从来没有宣称自己有医学的经历，但是我是一个卖呼吸机的，我接触过很多人，上千人吧，我会把自己的一些经验分享出来。今天跟大家说一下这个青少年用呼吸机，我们这边有这么几个用户，我跟大家也分享一下。一个呢是高中生，高三的时候，高二、高三的时候，他妈找到我，他和他妈一起来，就说是这个孩子呀，学业比较重，比较紧张，那个中学也是很好的个中学，感觉就白天精神有点不太好。这个孩子我一看啊，这个下巴长坏了，腺样体面容，就是下巴跟这个不是一个平面的，这个弧形的，这个下巴短了，肯定会打呼噜。然后马上18岁的人了嘛，然后住宿舍，打呼噜，我认为呼吸暂停肯定是不太严重的，但是可能稍微有点影响白天精神。然后他妈就给他买了个呼吸机，在宿舍里带，可能也租房子自己用，因为很多高中生啊，到了高二、高三的时候，实际上他不住宿舍了，他就出来在附近租个房子，这种情况特别多。带了呼吸机之后呢，可能有点改善，断断续续的带吧。后来这个孩子上了大学了，他是个名牌大学，呼吸机呢也是断断续续在用。主要的症状呢，就稍微有点影响白天的精神。然后还有一个高中生是外地的，是个女生，要打呼噜重啊，宿舍里面大家有点影响因为其实在初中以前、高中以前这帮孩子其实打呼噜问题不大，而且高中以前其实有很多是不住校的，你一旦住校，一旦住了宿舍，这个就有个潜在的问题，社交困扰，大家都睡觉了，10点钟都睡觉，结果你这呼噜声来了，有的人他就睡不好，就会有这个潜在的问题。那么这些青少年打呼噜或者呼吸暂停，主要原因是什么呢？其实跟成人差不多。第一个原因就是肥胖了。现在的孩子呀，他其实运动量不大的。我们家也有个高中生啊，不过人倒是瘦的，但是也有些孩子比较胖啊。那你胖了的话，如果仰睡的话，也是容易打呼噜的呀。然后暂停实际上不会特别的严重，因为小孩子在成长了。但是可能有部分暂停会稍微有点影响白天精神。但是你要知道，18岁以前的孩子精神是非常的好的呀，好的一批呀，比你中年人强太多了，那不是一个档次的。所以说大多数的时候我一般这种18岁以前的家长找到我要买呼吸机，我一般都是劝退，因为这些问题很多时候随着成长、身体发育就解决了，甚至说哪怕每天多跑2圈操场都会解决。所以说一般来说我都是劝退只有个别情况吧，比如说确实孩子的鼻子情况不是太好，人们也瘦，但鼻子很差，打呼噜很重暂停了，白天精神不好了，各种情况都比较严重了，那我就建议他也买个呼吸机，当下解决的问题。但是你这个鼻子呢，可以通过大量的跑步运动可以慢慢的去改善。因为小朋友实际上随着成长，这些问题有很多时候都会解决的因为我自己也是做家长的嘛，可以理解家长的心情13、14岁打呼噜重白天精神不好了，上课注意力不集中了。但是这个要跟孩子做好沟通工作。另外呢，就是如果说你在宿舍里用呼吸机，还有一种潜在的可能是孩子们也会取笑呀，这个东西这么样子是不是这个也要充分的考虑，充分的跟孩子做交流沟通如果他自己也愿意，或者可以尝试试用看看白天精神好了没有
一般来说，小朋友不太会白天犯困嗜睡的，毕竟是长身体的阶段，还没有完全长好呢，他的精力也是非常的旺盛的，啊，多运动运动，啊，控制点饮食，体重大的嘛瘦一点好了，哦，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点赞、关注加收藏，也可以把它转发出去，让更多人知道这个情况，谢谢。